那么说到手，有一个大的调理办法，就是拍手。您离开饭前饭后1小时，双手啪啪这样拍，一边拍一边走溜达着拍。如果不溜达着拍呢，您容易把一些个病气、病的一些沉积物都拍到腿上，腿就更沉了。那么先拍这样拍它2个月，把身体调整好了，再按那个书里写的，多做做头部啊，多做做脊柱啊，多做做关节啊，多拍拍后背啊，您再增加再有多拍拍生殖系统啊，那些个在后来再说。这样的调节，整个脏腑先得到第一调节。对，你看有些人拍起来那个声音就跟敲棉被似的，噗噗的，说明身体里头的一些负的物质、一些脏东西太多。如果您是非常健康的，拍出来非常清脆，声音就特别好。是。手部的呢，还体现一个地儿，就说这个地方呢，这个地方靠近大拇指的为左，靠近小拇指为右，这是肺。如果您这会儿正咳嗽的时候呢，您就可以在这个部位多做一做。前2天我在外边不是又感冒又咳嗽，然后我一摸当中这条线，这条线非常疼，那条线是气管，说明气管发炎了，所以做起它来了就比较疼。那么现在我们在这上头呢认识了心脏的所在，肝的所在。那么在这个里头呢，我们在今后咱们这个大学堂里，要逐一的手上、脚上、耳朵上哪些地方发现不健康和怎么去调整，咱会一一的跟大家介绍。